杨紫霍建华被曝有望复合，后援会出面辟谣，两人过往被曝。这几天，有博主突然发文称杨紫和霍建华疑似两人将一起合作《民国剧第一》，各种期望的合字。不过没过多久，杨紫后援会就出来辟谣，打击这个假瓜。不过，杨紫作为90后小花，与霍建华的旧情难免被网友爆料。当年杨紫和火箭拍戏的时候，就传出过一些谣言，说杨紫疑似因戏与霍建华相恋，两人疑似谈剧组恋情，但因为杨紫被那时候年纪太小，不太符合霍建华的审美，拍完戏两人就断了联系。原本这个传闻只是在网络上流传，外界并不相信。但很有意思的是，就在霍建华和林心如结婚的前一天，杨紫在个人社交平台上发文称，她回到电视剧战火的取景的长沙，言语间似乎有话要说，似乎是一种落寞、失意和怀旧的态度。因为这让她和霍建华的传闻因戏而恋变得扑朔迷离，不少网友甚至开始觉得他们两个可能有过一些故事。后来不知道怎么回事，某雅论坛上有人开始写小作文，说杨紫涉嫌为霍建华堕胎，逼得杨紫工作室出来发声明反驳谣言。其实有些话要说，有些话无风不起浪，很多事情基本上都是真假假真。杨紫怀疑自己喜欢异性好几年了，老干部的人品，网上不止霍建华一个人。他后来找到了秦俊杰，大家仔细分析了一下，其实是这样的。可霍建华这个老大哥，别看他表面上是个老干部，在感情上却好像很野。张馨予曾晒出一张照片，照片中的男子疑似霍建华。也有媒体曝光称，张馨予与李晨谈恋爱时，疑似与霍建华擦出火花，两人疑似在杭州一起开房，张馨予与李晨因此分手向上，这是一场骚动。另外，多年前有个叫武卫的上海夜店妹子也放过瓜，说自己跟霍建华有故事，期间还写了一篇小作文，爆料很多大两人的尺度细节，比如男的喜欢睡女的屁股，男的做完就拉肚子等等。虽然当时霍建华驳斥了各种谣言，甚至还发了律师函平息风波，但由此可见，霍建华并不像表面上看起来那么老实，而像霍建华这样性格的球员，自然不会和杨紫擦出太多火花。所以这么一来二去，杨紫怀疑对他有好感自然是不对的，所以直到今天，两人还在避嫌。说实话，别看战长沙的 CPF 疯狂吃杨紫和霍建华的糖，但霍建华和杨紫基本没有什么好的私交。这么说吧，当初霍建华和林心如结婚的时候，他就怀疑自己没有邀请杨紫参加婚礼。杨紫、霍建华继决战长沙后将有新合作，杨紫和霍建华继决战长沙之后又有新的合作，这是否意味着我们将再次看到他们的甜蜜互动？据悉，他们将主演由张嘉佳执导的电影《一生挚爱》，该电影改编自张嘉佳同名小说，讲述了一对青梅竹马从相识到相爱，再到离别与重逢的故事。杨紫和霍建华是一对实力派演员，他们在《保卫长沙》中饰演一对青梅竹马。尽管他们经历了战争的磨难和家庭的反对，但他们始终坚持对彼此的爱。他们的演技和默契得到了观众的一致好评，也让他们成为了当红的荧幕情侣。《一生挚爱》是张嘉佳的小说处女作，也是她最经典的作品之一。小说以第一人称的视角，描写了主人公林峰和女主人公林淼淼从青春期到中年的情感变化。他们从小就是邻居和同学，彼此感情很深，但因为种种原因，他们没有在一起。林峰曾经追求过林淼淼，却被拒绝了。后来，林峰出国留学，林淼淼嫁给了富商。多年后，他们再次偶然相遇，但他们已经有了自己的家庭和生活。他们还能再聚在一起吗？电影《一生挚爱》将于2023年暑期上映，这也是杨紫霍建华继决战长沙后时隔8年再次合作的作品。据悉，影片将保留小说中的经典段落和台词，同时加入一些新的元素和创意，让观众体验不一样的爱情故事。杨紫霍建华在接受采访时表示，他们非常期待这次合作，也非常信任张嘉佳导演的导演能力。他们希望用最真诚的演技，将林峰和林淼淼之间的纯真和遗憾呈现出来。杨紫和霍建华第2次合作新剧《一生挚爱》，无疑给粉丝们带来了惊喜。相信在他们的精彩演绎下，
这部电影一定会成为一部感人肺腑的爱情佳作，让我们一起期待吧。02，肖战摸了谁的奶酪？央视看不下去了，替他发声真让人放心。不知不觉，已经快到6月中旬了，电视剧市场上的热播剧也各不相让，似乎都想将热度牢牢掌控在自己手中。因此，同期剧的竞争非常激烈。对比之后，优缺点一目了然。迪丽热巴的首部重头戏《公诉人》开播后，远没有想象中那么精彩，剪辑混乱，说教式的剧情缺乏代入感，更何况她的演技也扛不住这个角色。可惜的是公诉人的形象设计，可惜的是佟大为等剧中人物的陪衬。不过，陈伟霆、张若楠主演的《点亮你》是一部规规矩矩的偶像剧，不能深究细节，尤其是对消防员行业的刻画，还是难免有悬空和玛丽苏的感觉，后续爆火的可能性也不大。哪里可以看好看的电视剧？自然还是要看央视。自天下爆火以来，央视精品古装剧层出不穷，一代工匠和人生之路收视率都包揽了，现在又有一部新剧正在热播中。梦中的海开播后收视率屡屡破1，遥遥领先于当下其他新剧，但出圈就意味着争议。主演肖战和李沁的实力被质疑，剧情也被吐槽。不过仔细看过这部剧的观众一定明白，这是一部不可多得的看点丰富的时代好剧。梦中的海讲述了70年代以肖春生为首的北京青年的奋斗生活。故事前期为了铺垫人物形象，安排了很多矛盾冲突，比如肖春生为了弟弟才不认识齐天等人。此外，他还与好友叶国华共同追求过女二何红玲。这些打架、三角恋等情节让不少观众望而却步，让人觉得这是一部典型的偶像剧，不过是披着年代剧的幌子而已。直到剧情逐渐深入，坚持到故事中段的观众想必都被吸引住了。除了复杂的感情线，这部剧更多的是展现小人物在追求理想的时代热血岁月。主人公肖春生历经坎坷入伍后，剧情真正的重头戏来了。在招聘公司的日子里，他第一次意识到人外还有人，自己不再是什么都能包办的老板。这是他的第一次成长，为什么不是我们这些从高中进入大学的人呢？从展示你的敏锐中，逐渐学会谨慎和谦虚。歹徒抢劫时，肖春生奋不顾身地冲上前去搏斗，面对地雷，他也甘愿为弟弟牺牲。这是他的第2次成长，他学会了承担责任，懂得了怎样做才能成为一名合格的军人。然而，理想总是伴随着现实的痛苦和伤痛。和大多数男主不同，肖春生这个角色一点光环都没有。地雷炸伤了双腿，当兵的梦想无法继续。女友何红玲在未来与爱情之间选择了前者，两人无奈分手。再加上父亲病逝，弟弟夺走了功劳，肖春生一夜之间失去了一切。之后必定是他的第3次成长。我真真切切地看到了现实的残酷，也明白了人生的路不止一种。与此同时，女主佟小梅的戏份也终于增加了。肖春生蓦然回首，身边只剩下这个一直默默陪伴在他身边的女孩。很多观众认为男主和女二之间的感情风头甚至在前期压倒了男主和女主，但我觉得恰恰相反，不是每个人都能一开始就遇到对的人。肖春生的爱情跌宕起伏，也是人生最真实的一面。只要最后佟小美站在他身边，就是最圆满的结局。而且这部剧中的精卫也是一大看点。镜头里有很多观众熟悉的老北京元素，糖葫芦、什刹海溜冰场、28+酒吧、军大衣，回忆满满的回忆。肖春生的房间里，铁架床、墙上的挂画、桌上的保温瓶等等细节都一应俱全。一部剧要不要关注，其实看细节就够了，真的没必要强求黑，连央视都受不了。央视中国电影报道官方账号发布视频为该剧发声，称在布景道具、演员表演等细节中注入精卫元素和时代质感，引发了观众的情感共鸣。一代，该剧评价很高。